Workbuddy 草履虫使用教程，它来了！这期视频是连小学生都能看懂的国产 AI Agent 新手指南。Workbuddy 是什么？你呢可以把它理解成 Codex 国内的平替版，不仅界面和操作逻辑非常的像，而且我整个体验下来，发现它比 Codex 更适合做我们的日常全能办公助手。如果你也了解了今年的 Agent 有多强大，但是呢还没有办法使用上，其实我觉得 Workbuddy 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它不仅更加完美适配我们国内的这些应用，而且不需要网络环境，也不需要什么复杂的配置，这个手机验证那个手机验证这一连串的麻烦操作，装好后就可以直接使用。我个人觉得 Workbuddy 对于 AI 时代的小白来说是一个比较好上手，而且还不需要什么门槛的 AI 工具了。相比于 Cloud 和 Codex 那些隐形的门槛， Workbuddy 呢几乎是没有的。它呢也不是那种只会给你聊天吐字的 AI， 而是真的能在你的电脑里动起手来干活的 AI 数字打工人，帮你整理本地的文档、提取表格，自动生成 PPT、分析数据，甚至能帮你直接接管浏览器和各种的软件，一步到位，最后把成果直接展现在你面前。今天这期视频我会用几个超实用的实操案例，手把手的从0到1搞懂Workbuddy，精通它。话不多说，我们出发 ，Go Go Go！首先，我们打开 Workbuddy 的安装其实也没有什么门槛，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界面，根据你的电脑型号去装就可以了。我们先来认识一下这个布局，可以看到图标的颜色和整体的 UI 界面呢，也同样学习了微信的克制与简洁。怎么好像还有点它的影子呢？而它呢，主要分为功能区、设置区以及主体的一个聊天区域。而这个聊天区域呢，就是我们所有任务都会在这个聊天区域通过对话来驱动这个 Agent 来帮我们干活。首先，我们来到功能区域，创建一个新任务，可以看到它这里分为了3个小的模块。其实现在所有的 Agent 大部分都会围绕着这3个模块去做。那第一个呢，叫做日常办公，就是 Work， 比如说很多办公族都会做到的事情，数据调研、报告整理、生成可视化的看板，我们呢都可以选择它。那第二个就是代码开发 Code。代码开发的话，我们可以让它帮我们做一个小游戏，或者是网站、小程序等等等等这一类别的。你可以直接就跟他说，请帮我做一个网页版的小游戏，然后 Agent 它就开始自动的去生成了。OK， 现在也就几分钟的时间吧，已经是生成好了的。当然这里呢，我只是做了一个简单的小演示，还有很多地方需要优化一下。不过短短的几分钟的时间就开发出来了，已经很棒了。如果你要是用它来做一些什么复杂项目的话，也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第3个，设计创意积赞，比如你可以用设计创意去设计一些网站、PPT 或者是产品海报，一些偏视觉化的任务，我们都可以来选择它。在新建任务对话框加号这里呢，有模式，可以选择3种不同的工作模式。那第一个默认 Craft 模式呢，其实就是执行模式，它呢可以直接操作电脑去修改文件。而在这个模式下呢，你会看到右边这里还会多出来一个权限的一个选项。在默认的权限情况下呢， Workbuddy 在做很多事情呢都需要跟你申请权限，要执行一个命令会问你可不可以。而在完全访问的权限下呢， Workbuddy 可以不通过你的允许，它会自己去根据你的需求判断自己该做什么，然后直接去执行。那大家在第一次使用 Workbuddy 的情况下呢，我不太建议你选择这个设置。第二个 Plan 计划模式， AI 首先会根据你的需求生成详细的执行计划，然后你确认之后，它呢会按照这个计划来逐步的去进行。给大家演示一下效果啊，大家可以看到，我让它去执行一个任务的时候，这个时候它在 Plan 模式下，它需要了解清楚我的需求到底是什么，并基于我的需求去提出一个计划问题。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点击就可以了。或者是你也可以选择自己动手去进行补充，然后它的计划生成好了之后，它也会把这个计划输出给你，你去审阅是否符合我们当初的一个预期计划。如果我们觉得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我们可以直接让它开始执行。如果觉得这里有一定的问题，我们也可以直接选择调整计划。第3个 Ask 问答模式，在这个模式下呢， AI 不会来操作你的电脑，它只会用来问答或者是信息查看。我们再看右边 Auto 这里的切换模型的位置，我Workbuddy内置了我们国内比较好的一些开源大模型，你也可以参考这张表格，按需求进行模型切换。因为每个模型它的功能也略有不同嘛，它自己的会员3模型也是限时免费，你可以随便造，这个也是挺好的。而其他的也包含了现在国内的一些主流的大模型，智谱 5.2、DeepSeek V4，像我这次用的智谱 5.2， 它还有一定的折扣。当然，如果你想配置自定义的模型，添加模型呢也是比较简单的，我们按照指引填入 API 信息就 OK 了。不会填的同学，官方文档里面写的也是比较清楚的，我觉得这一点也是对我们新手比较友好的一点。其次就是对话框的最下方，这里设置工作目录的一个区域。在开始工作的第一步呢，我们首先需要选择一个你的工作空间，而这里的好处呢，就是可以让你所有的文档和产出的物料都沉淀于这个文件夹之下。你可以通过文件夹的管理规则，管理起来呢会更有条理一些。比如现在这个堆满发票的文件夹，我呢就可以直接给 Workbuddy 下命令，帮我整理发票，列出分类和总金额，
汇报成一张 Excel 表格，它呢就会优先在我指定的这个工作目录里面去读取和保存文件。那我个人建议大家在做一个新的项目的时候，都选择新建一个文件夹。OK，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速度呢还是比较快的，自动帮我去重并统计出了这一张完整的表格。另外 Workbuddy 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国内常用的办公生态，我们点击一键连接。刚刚生成的这个表格呢，就能直接同步到我的飞书文档里面，全程无缝连接，这就是国产 AI Agent 的便利吧。接下来这个助理功能就是 Workbuddy 的远程控制功能。简单来说呢，就是把你跑在电脑上的这个 AI 助理直接绑到你的手机上，不管你是在外面开会，或者是下班路上，还是在家躺在床上，只要你在手机里发条信息，就能控制你电脑上的 Workbuddy 在你本地去帮你跑任务干活，就连接你各种移动端的生态，不管是微信客服、企业微信，还是 QQ 机器人，或者是飞书、元宝，这些都可以轻松的接入。你可以通过刚才接入的这些去接收本地助理的信息，相当于它是跑在你本地电脑上的一个助理了，就相当于直接在你电脑上装了一个24小时随时待命的手机遥控器。配置方法呢也是比较简单的，我们打开 Workbuddy， 在这里打开设置，助理设置，按照你想接入的平台，根据提示去做，然后接入成功。接下来就是 Workbuddy 的重头戏，左侧的专家、技能与连接器。你可以把专家和技能理解成各个领域专业的大牛经验，直接打包成了一份可以一键使用的 skill 技能包。可以看到啊，这里有划不到头的各种领域专家大牛的专家 skill， 从写小说、短视频脚本、生成视频到各种的开发设计，应有尽有。只要你说一句话 ，AI 就能拿这个经验包给你执行到底。那技能 skill 怎么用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呢是我刚刚让它随便写的一个网站，因为没有任何审美上的要求，所以它生成的界面呢，确实挺丑的。这个时候我调用一个专门做 UI 美化的专家 skill， 让它重新做一下，去美化一下。OK， 我们可以看到啊，在执行过程中呢，它就会调用这个 skill。它用这个 skill 完成以后呢，你瞅瞅，是不是立马网页的界面就高级起来了？确实不错啊。而且所有的网页代码和文件都直接写到了我的本地电脑里面，随时都可以使用。而在 Workbuddy 的技能市场里面，也有海量预先封存好的一些 skill， 有帮你做某件事情的，同样的生活类的、开发类的，用起来呢也是非常顺手的。而且经过官方审核，也不用太担心安全问题，也是比较放心的。更牛的是这个专家团，其实这就是我们经常说的 Agent Team， 它会把一个任务和事情分成多个不同的角度给你提出建议，拆分成生活中不同的角色去合作完成任务，最后把结论合成一个再给我。是由多个角色组成的自动化工作群。比如我选择内容创作专家团队，然后我在这里输入帮我写一篇 AI 话题的短视频内容稿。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看到专家团里边各个角色就开始动起来了，有创意总监先制定方案并拆解我的整个任务，脚本师去写文案的一些细节，包括图文设计师同步去准备视觉的一个素材。给到我任务里呢也明确要求了基于他的整个方案里面执行的那些东西，比如说需要把脚本写好，同时还需要一个图文创作等等这些任务细节，让其他专家共同去执行。 OK， 你可以看到啊，他已经帮我生成好了。所以在这里呢，我只需要说一句话，就会有多个角色不同的 agent 为这个项目去服务，每个人呢都有明确的分工和技能，在一些特定的领域更加明确我们用什么样的视角来完成整个任务。说实话，这个专家和技能真的很方便。原来我要找一些 skill 技能，担心有问题不敢下不敢装，现在 Workbuddy 里面提前都给我封装好了，我个人用起来呢还是比较放心一些的。然后后面这个连接器功能其实也是 Workbuddy 的一个核心，因为它可以真正的去连接到你外部的一些应用，比如说这个 QQ 微商，比如说这个腾讯会议、飞书、钉钉、企业微信，然后你的 agent 连接上这些外部应用，才能获得更多的一个能力，帮你去读，帮你去操作。比如我可以装这个会议，直接用Workbuddy帮我去预约明天的一个会议。设想一下，你出门在外，老板突然给你发信息，让你1个小时之内就要整理出来昨天的会议纪要。这个时候，你可以马上在你手机安排 Workbuddy， 远程的帮你整理一下昨天的会议纪要，就直接给他讲一句话，让他帮你总结会议纪要。他呢就可以直接把那边内容取过来，帮你生成了，甚至可以根据你会议里面的整体方案进行下一步的工作。这个就真的很牛了，因为他们生态打通之后呢，也是非常方便的。之前呢，我都需要下载，然后再给 AI 分析之后才能出结果，就很麻烦。现在我让他直接去处理，就方便很多。或者是装上邮箱之后，让Workbuddy帮我去发送整理邮件，也可以让他直接把我收到的发票下载到我的桌面上，也是很方便了。
而 WorkBuddy 的自动化定时任务呢，是很多 agent 都会有的一个功能，就可以让它定时的去跑一个任务，就可以让 WorkBuddy 按照设定好的时间规则去自动化执行一些重复性的工作，像每周的数据整理、周报撰写，包括会议的汇总，这些繁琐又需要执行的例行工作，我呢就不需要再手动的去做，只需要我去设置好时间 ，WorkBuddy 呢就会到点自动的在后台帮我去完成。而设置起来呢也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只需要这几步。第一步，我们先点击添加自动化，然后给它起一个任务的名字，那选择对应的工作空间，而且在这里描述清楚我执行是一个什么样的要求，并且我们搭配好我想要的一个模型，专业 skill 或者是专家。最后我们再设定好执行的频率还有时间段，比如每周五下午的5点自动去帮我生成周报。那设置完成之后呢，这里还有一个非常人性化的细节，推送设置。你可以选择推送到 WorkBuddy 的小程序，任务一完成呢，结果就会推到你的手机上，让你实时掌握工作的进度。当然，如果你习惯用飞书、钉钉还有企业微信这些软件，也可以通过连接器直接去绑定推送，哪个顺手咱就用哪个，这才是真正的人已经离开电脑，但工作依然在自动的执行。OK， 接下来我们点开更多，你在这里呢就会看到有2个知识库选项，艾玛知识库和乐享知识库。有不少同学好奇，这2个知识库我到底该怎么选？其实很简单，一个主打个人大脑，一个呢主打团队的智库。首先，艾玛知识库它是腾讯推出的 AI 知识工作台，更偏向于个人的知识管理。如果你平时喜欢收藏各种文章，去阅读行业的报告，各种积累行业资讯的习惯，把它接入 WorkBuddy 之后 ，AI 呢就能直接无缝去调用你在艾玛里面累积的所有的个人资料，就不用再来回切软件去翻找了，一句话就能帮你在自己的知识库里面查资料做汇总。而乐享知识库呢，是一站式企业的知识管理平台，更偏向于企业和团队设计，公司里的培训资料、规章制度、项目复盘、FAQ 等等，都可以集中沉淀到这个里面。而接入到 WorkBuddy 之后呢，团队里每个人都能用自然语言去提问，去快速的调取公司里面共用的一些知识库信息。最后，灵感板块这一块可以看到，它里面社区奉献了很多的优质模板。我们点击做同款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到社区里面高手同款的效果。比如最近我就很想去大连旅游，我就可以在这里找到 AI 旅游航行的这个规划助手，我们点击做同款，我给他直接输入指令，帮我做一个大连3天2晚的行程规划。景点呢由你来安排，要求兼顾历史文化、地道的美食，还有自然的一个风光和晚间生活。OK， 你看啊，它会自动的联网去搜索大连最近的热门打卡点和路线，不仅把每天的参宿和景点规划顺路安排的非常的明白，甚至直接在地图上帮我把路线给我标记了出来，秒出一份漂亮可行的行程手册。这种零门槛拿来就能用，真的对新手很友好了。我们再往下看，这里呢有2个非常容易混淆的选项，一个是任务和空间，其实这2者用一句话就能讲清，一个是干临时活的，一个呢是长期任务。首先就是任务，我只是单独的让他临时帮个忙，比如帮我写个邮件、查个资料、翻译这段话，直接开一个任务就行，用完就走，就像临时找了一个帮手。而空间呢，则是为你长期项目打造的，比如你要长期维护一个你个人的知识库，或者是某个季度的运营项目，你可以直接建立一个专属的空间，绑定一个固定的本地文件夹，而在这个空间下，所有的资料产出的文件路径永远是固定的，它呢也不会跑偏，并且呢你也可以看到啊，在这个空间下可以建立无数个独立的子对话，所有的上下文和文件都沉淀在这个空间里面。那总结一下，随手处理的单次需求选任务，需要长期积累文件长期不变专属项目选空间。OK， 前面讲完了个人功能，接下来我就要说说我个人觉得 WorkBuddy 比较有特色的功能——项目多人协同功能。这个协同项目到底是啥意思呢？简单来说呢，就是把你的同事、朋友以及 AI 拉进同一个群组里面，共享同一套上下文，大家一起共同规划、共同推进同一个项目。我拿自己的自媒体数据复盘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点击新建项目，然后我在这里填好项目名称，在指定的区域，在这里写清楚这个项目的背景需求，然后我在这里绑定好我需要的一个专家 skill 和连接器，然后我点击右上角的邀请，把团队里的同事呢直接把它拉进来。而这个意思呢，就是这个对话里面是可以3者进行同时讨论的，在这个过程中，大家可以共同的去维护和完成计划里的每一个清单，计划签表以图表的形式去呈现出来。当然，你也可以在这里添加新的计划，而在这里呢，你也可以清晰的能够看到待开始和进行中的任务，每一项任务都会有一个资产库或者是已经产出的内容一起注入到上下文中。我呢也可以在这个项目里面直接设置自动化 ，AI 呢就会结合我这个项目里所有的上下文资料，定时的帮我去完成数据的复盘，并发送给所有的人。以前呢，我可能还要折腾飞书第三方的看板，现在呢，我就可以直接在WorkBuddy里面完
完成多人的协作，团队的效率呢也大大的提升了。不过夸了它这么多优点，我也必须客观的吐槽一下它目前的一些小缺点，就是在项目这个板块下 ，AI 暂时还无法直接读取我电脑上本地的文件，我所有的资料、表格、文档还是需要我手动的上传到项目的这个资产库里面 ，AI 呢才能读取上下文，没有办法做到像前面单人模式那样自动帮我去调取本地的一个文件，这一点呢还是比较繁琐的，也期待后续更新中能够尽快完善吧。说实话，Workbuddy 呢已经不是那种只能聊天的 AI 了，而是一个能真正帮你干活、能交付生产力的一个 AI agent。今天的内容，哪怕你只落地了其中的1、2个，那这几分钟的时间都算你赚到了。能够看到这里同学呢，那么恭喜你已经彻底精通掌握了 Workbuddy。好了，希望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点赞、收藏、关注，我们下次见。